家好，我是高 Sir 高崇杰啊，即系嗰个支持国安法，我哋一众嘅网红咧都创作咗两句嘅 slogan 啊，国安立法人人有责啊，唔系汉奸，使乜害怕？平生不作叛国事，国安立法唔使惊，国安立法人人有责，唔系汉奸，使乜惊啊？香港乐见国安法，止暴制乱有办法。我曾荣辉支持港版国安法。平生不作叛国事，国安立法唔使惊。平生不作叛国事，国安立法唔使惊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大卫 Sir。平生不作叛国事，国安立法唔使惊。大家好，我是 Matthew 开超。平生不作叛国事，国安立法也不惊。我哋一齐拒绝滥炒，救救香港，支持国安法立法。国安立法，人人有责，唔系汉奸，使咩害怕？平生不作叛国事，国安立法何须惧？分裂国家离晒谱，促立国安冇烦恼，支持国家安全立法，